挥，静心2字一气呵成。短短几秒钟，其间蕴含的内力，却花费书法家徐永进40年的生命。有一口气哦，像行云流水，自然而然这样子。飞龙在天4字草书腾空飞舞，融合书画为一体。徐老师的字里行间充满有趣的意象，一手设计的 logo 展现台湾精彩风貌。这是女王头，女王头的侧面，对，好像有个人坐在女王头下头，是不是？没错。这个本来是槟榔西施火把，有没有？啊，有2个人把手言欢的感觉。面对面。台湾文化是什么？小个头啊，怂过来。哎，这抓住这个研爆点哦，你才能活得像台湾人。为了专心创作，家中保留了大大的空间。徐永进写遍家中各个角落，全赖妻子跟前跟后照顾每个细节，不只是伴侣，也是品管师。那3次说我是一流的读者，来 logo。拿捕鸟，不用，对不对？我太太。相知相惜，在艺术的道路上互相扶持。望着窗外，徐永进笃信，活在当下比什么都实在。也是我老公，也是我姑娘。